最近李连杰女女 Jada 分享了她和爸爸的自拍合照，可以见到李连杰一身年轻打扮即刻减龄了不少，有不少网民都说她回春了。其实圈中有不少艺人近年都成功回春的，陈子聪2016年被发现暴瘦兼且腹部鼓胀，一度传出他因为三高引发心脏病和肝病急需入院留医的消息，而在何超仪的照顾之下，陈子聪已经完全恢复状态，而成功回春的还有他们。